哎呀，儿子，你这样太没劲了！我告诉你，你这叫吃里扒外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么大一个公司，你一个月广告费得100万了吧？那你跟我计较这几千一万的，人家甜蜜都同意了，活该！哎，我是这个公司的首席财务官，这事儿归我管，好不好？我必须得把这价钱给砍下来啊！三期1万5，你要愿意签的你就签，不愿意签拉倒，好不好？签，签，我签。 来来，把字签了啊！我跟你说啊，就这一回了啊，下午为例，没第二次了啊。谁说的？那甜蜜说要效果好的话，继续签，我会给你们打折的啊。哎，底下那份2份啊。哎呀，钱哥哥的感觉还是不错的。嗯，来，好了。啊，行了，那我走了。嗯，哎。 今天我给你爸炖了汤，烧了红烧带鱼，你吃饭去吧。我就不去了，我挺忙的，下回下回啊。哎呦，儿子啊，你不要老是下回下回，你都快半个月没回家了，啊？你要注意身体呀。我身体挺好的，你看我这白白胖胖的，没问题啊。白白胖胖，你再胖下去就是浮肿了，你。哎呀呀，再忙也要注意身体。 记住啊，身体不能弄坏。哎呀，行了啊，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你身体坏了以后拿什么去创业去啊？哎呀，行了，哎呀，那拿包走了，走了。哎呀，哎，这墙，哎呀，冲，门在那边。记住啊，身体要好一点。狗剩，狗剩。 你下班不回家，在这儿发什么呆呢？哎，我是天才程序员。什么？我是天才程序员，但我却设计不出一款程序来找出我大脑的 bug。你怎么还想这事儿呢，狗剩儿？你呀，没有 bug 啊，不用胡思乱想。不用安慰我了，我知道我大脑出 bug。 你说你每天能吃能睡能工作，你能有什么 bug 呢？我做了不该做的事情，那就是 bug。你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情？你不是答应帮我找 bug 的吗？找了没有啊？我是答应帮你找了，我这初步诊断不是你没有 bug 吗？那如果你需要我继续找呢，我也得花点时间呀。你看我求你了，你快点帮我找出来，我都要疯了，我什么都干不进去了。啊，可以。 那我帮你找 bug， 你得请我吃饭。你看你这么一个天才的程序员，这个头脑多么复杂呀！所以我要找到 bug 会花费很多时间和精力的。所以呢，在我找到 bug 之前，晚饭都你包了。一言为定。真的？啊？那走吧，刚好分时间了。不是出去，这太浪费时间了。我给你叫外卖，我知道一家很好吃的。外卖啊？站起来。 机房种地，闲人免进，赶紧出去。谁是闲人？哎，张子龙。嗯。怎么没有甜蜜科技的广告了？他们给的钱只登3期，登完了。 哎呀，你不要管他付了几期，你得天天等，期期等。登下去怎么登啊？你给3期的钱，啊，登4期啊？哎呀，你管他多少期呢？你就一直登，一直登下去。是。你不付钱白登啊？那老康他们没意见？哎，你怎么跟儿子还计较呢？老康他们那儿我会去说服教育的呀。 不是，怎么叫我跟儿子计较？我没计较啊，你登的是甜蜜科技的广告，又登的又不是儿子的。你要知道，儿子是甜蜜科技首席财务执行官，你帮甜蜜科技等于是帮儿子，懂不懂啊？不是你这么做，你省钱省的给甜蜜科技省了呀，你又省不到儿子的口袋里呀。哦哟，常子龙，我知道你这人小气，没想到你那么小气，你听着啊。
当初甜蜜科技在我们甜蜜生活投的那些广告，那是人家照顾我们好不好？那现在我们照顾人家一点有什么不对啊？你要讲良心的。我怎么没良心啊？你这么做不符合商业规则呀。这我不知道什么规不规则，我不管，反正你要天天等，七七等，永远等就是了。永远等？你怎么等？就这么等。我是不是领导？我是不是你董事长？是。是就行了，听我的。好。哎呀，这个人生啊就像广场舞，谁的地盘谁做主，明白就行。截止到目前为止，我们网络投放一共投放了62家网络媒体，有80%我们选择投放在了这个自媒体的广告上。初步算下来，现在的获客成本呢是在77元一位。不过随后我们还会再追加2年投放，所以总共我们花费在市场推广上的费用呢，应该不会超过800万。如果按照最终报名人数可以在8万人来计算的话，那我们的获客成本就是100元一位。不过这个数字呢，也已经远远低于了这个社会上的平均水平。我觉得尽量不要超过600到700，好吧？然后我觉得按我当初的预估的话，这个获客成本还能再降。没错，你说的特别对。这份数据呢是我们首轮广告的监测数据。从表上来看，20家效果最好的媒体为我们带来的客户转化率高达了80%，而剩下的42家媒体呢总共还不到20%。所以我的个人建议是在随后的投放中要加大这20家效果好的投放，同时砍掉转化率最低的20家媒体，这样我们就能降低获客成本，也能控制我们的投放计划。行，你跟于洋洋商量一下，然后尽快给我一个方案。好。然后还有一个甜蜜的生活，它的这个广告转化率怎么这么高啊？它排在第18位、啊。对呀，特别惊讶，对不对？一开始我们都认为甜蜜的生活的粉丝呢是这些老年人，像学生的家长、爸妈和爷爷奶奶。结果我们发现，虽然他们不学英文，但是他们有欲望让他们的孩子学习英文，所以反而他们的效果是最好的。没想到我歪打正着了哈。行，尽快给我方案。好。好。是不是特别困啊？你要特别困的话，你要不然去那个会客室的那个沙发上躺一会儿，把门关起来。我没睡啊，我思考问题呢。行，哎，那我跟你说一下正事儿。那个，我真没想到啊，甜蜜的生活的广告转化率特别高，数据出来了，排名第18行。那。没想到吧？这数据准确吗？我就说呀，要不然你跟冬梅阿姨说一下，咱们再续几期。可以啊。哎，那续的话，咱们续几期啊？我想先续个半年吧，好吧。然后呢，你把价格稍微给冬梅阿姨稍微涨一点，要不然横向一对比，好像我们欺负她，好吧？行。我跟她说一声，我先了数。好吧。对了，那个以后啊，你。在思考问题的时候，你把门关上，好吧？就是有呼噜声太大，不合适。刚才到哪儿去了啊？谁知道呢？我知道，不是养老院，就是谈业务去了。咱们没说一样。哎，让你家老常跟咱们先玩几圈。哎，对，老常，快。我不玩。上班时间打麻将像什么样子？我也说说你们啊，没事啊少打麻将，看看书，好好学习学习。哎呦喂，我说老常啊，我们董事长在这儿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哎呀，你放心吧，常主编，我们会劳逸结合的。哎呀，来吧，来吧，来来来来来，来玩会儿，等你啊，来来来，你们先看看这个。怎么了？啊？天了一呆。对呀，多少钱？我看，我看，我看，自己看，10万，怎么样？哎，什么大单子呀？自己看呐。这家便利店不是甜蜜他爸爸妈妈做的吗？
他们挺不容易的，这钱不能要。哎呀，蔡董事长，我知道，我这个呀不是跟田碧他爸妈签的哈，你看，我这个呀是跟便利店总部签的。哦，那行那行，可以的。哎，对呀，老康，你发财了。你看，我说，李大明白，还记得吗？当初跟我出去签了50000，怎么样？分分钟把你超过了。你还别说，这便利店的广告，其实我也想到了，可是我就没有想到去总部跟人家谈去。你看，让他捡了一个便宜。哎，这个儿子电话。儿子，什么事儿？蔡董事长，明天有时间来一趟甜蜜科技吗？啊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出大事了吗？这个我们决定啊，准备跟甜蜜生活呀续个约。啊？计划20期呗，然后以1周1期为计算，这个价格呢比之前啊上涨了点儿，预计8000一期，怎么样？你那边有什么问题吗？哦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明白了啊！明天上午啊，好好好好好，再见，好，拜拜。儿子说什么了？哦，没说什么，他只是说啊，要跟我们续约。续多少啊？啊，不多，先续20期，1期8000，1期8000，16万。对，16万。我天哪！哎呦，16万，这还不多呀？你们想多少啊？哎呀，长胜这孩子是好孩子，懂事儿。哎呀，亲生孩子嘛，对吧？妈在创业，会不帮吗？肯定帮啊，对不对？哎，工作的事儿先放一放，放一放啊。劳逸结合，打牌。对，快点，我不玩了，你们先玩吧，我得有事儿。哎，哎，不是，我是，知道为什么走了吗？被你超过了，不服气。哎呦，这有什么？不玩了，我也跑业务去。哎，怎么了这？你们都挣着钱了，就我没挣着。不行，我也得出去走走了。这麻将我给戒了，不玩了。哎，你这……你刚才给儿子说什么了？他们这一下投那么多钱。我没说什么，是他自己要投的。自己要投的，我提醒你可别乱来啊！你不能让儿子犯错误啊！怎么会呢？你傻，我也傻呀！我怎么会做这种事儿？不对，我得回去写文章了。我去写文章去了。啊，甜蜜英语的 APP 做了点改版，添加了大学英语46级的板块，这刚弄完。几点了现在？啊，11点露头。咱不是说好的吗？你是不能加班的。啊，我这不是今天特殊情况吗？我觉得市场部那边要的挺着急的，我就一鼓作气做完得了。孟刚，我真的很严肃地跟你说，你得在乎自己的身体，特别是这个心脏。如果我再看到你这样加班的话，我就会考虑了，你是不是适合在甜蜜科技？哦，我保证不会再有下次了。不许再有下次了啊！啊，是是。3分钟之内，赶紧回家。好，我保存一下就走。啊，马上走，马上走。最近够忙的啊，见你一面我都得候到半夜。哎呀，创业嘛，习惯就好了啊。我看你们这一段广告打得挺猛，怎么漏了我们这边啊？我真不是漏了你们这边啊，是我们这边呢资金有限，咱长盛家打广告太贵了，就没考虑你们这边。价格高可以商量啊，那长盛赢家
甜蜜科技本来就是一家人，我们应该出份力的。你放着这么一个头部自媒体不用，多大的资源浪费？哎，那我问你啊，你觉得甜蜜科技出多少钱你能接受啊？两折，头条10万，硬广2万。哎，这价钱我确实行，你要能接受我也没什么问题，那咱就赶紧签合同呗。合同晚点签都没关系。嗯，你把要发的东西赶紧给我，我给你们先安排上。别，现在真不行啊，这个咱必须得是一项一项的走，先把合同签了，咱再进入下一步。现在我们马上进入第二轮融资了，这财务上的事儿真是不敢说。也是啊。嗯，那你尽快安排人跟我这边对接。行，那李妹儿吧，李妹儿负责这块，她给你对接啊。嗯，来。哦，什么情况啊？以前咱俩喝酒都是越喝越精神，怎么哈欠连天，跟没睡醒似的？什么没睡醒？我这还没睡呢，我这两天就忙那第二轮融资的事呢。这是跟你啊这儿喝一杯，我待会儿还得回公司去呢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这样是不行的啊。咱们都是30好几的人了，不年轻了，你稍不注意身体就会出现状况。哎，知道知道，咱不啰嗦了啊，来来来来，喝酒。咱俩啊，今天到此为止，喝完就撤，各自回家睡觉去啊。就这一杯啊，就这一杯，就这一杯啊。手在第二个扣子上，不要高高低低的啊。脖子不要那么僵硬，用手腕，不要用大臂。你是不是也没回去啊？我回去了。你什么时候回去的？哎呀，这我刚才在外边那沙发上，我睡了一会儿了，没事儿啊。什么没事儿？你们是都不要身体了吗？啊？而且你这你不回去，他们怎么回去啊？你起到什么好的带头作用呢？一点都没有。什么？我是他们没回去，我哪能回去啊？是不是？给你熬了点粥。啊？一会儿给他们去买点早餐去，你赶紧抓紧时间吃了。哎，那什么，你吃了吗？我吃过了，你别管了。啊行。吃完再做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抽空回去睡一觉啊。嗯。天总，罗总一会儿到宁城了，我去机场接下他。下午3点的会我就不参加了，我早上跟你说了啊。好，好，嗯。洋洋，哎呦，阿姨，哎，您来了。哎呀，洋洋，我好久不见了。啊，是。你挺好的。挺好，挺好。您和您二位都好。好的，好的。哎，您找常胜吧，哎，他在，我用帮你喊他吗？啊，不，不用，不用。那我先走了，我还得赶去机场。哦哦哦，妍妍，哎呀，我们虽然不是一家人了，但还是可以来往的哦。哎，有空就看您二位啊。有空来啊。好好，哎啊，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你去吧。啊。你是不是来找常胜的呀？哎，对对对，冬梅阿姨啊，是的，是的。哎，我要先谢谢您啊。哎哎，广告的转化率太好了，出乎我的意料。真的？真的，好多学员报名。哎呦，太好了！哎呦，钱没白花，我心里就舒服了。要不然阿姨过意不去了。走走走，我们去给找常胜去。哎哎。儿子。喂，妈，哎，那个，你把那个咱们准备好的合同跟
东明阿姨对一下。哦，行啊，东明阿姨有事就叫我啊，我就在隔壁啊。哎，婷婷啊，怎么了？住的好好的，干嘛搬走啊？妈，不跟你说过这个事儿了吗？你别瞎问了。没事没事，因为离公司比较近嘛，然后最近事情比较多，所以就方便一点。哎，那在外头自己好好照顾自己啊。哎呀，那房间永远给你留着，什么时候想搬来都可以的啊。行了，妈，你这忙去吧。哎，妈，来，哎，妈，你坐一手啊。我刚才呀看到洋洋了。哦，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，就是有点尴尬。哎，洋洋知不知道你跟甜蜜两个人有点那个？要是知道的话，那你会不会很尴尬，很难做人啊？他们会搬家的。我的天哪！怎么跟你？我们没事吵什么架，打什么架呀？啊？不是，他们不是仇人吗？啊，不对。他们不是敌人吗？啊，也不对，我是说他们不是亲。妈，咱能不能不在办公室里扒光这些事儿啊？啊，重申一次啊，洋洋、甜蜜还有我们在这儿就是普普通通的同事关系，听明白了吗？行，别激动，坐一会儿啊。这样，我现在呢去把这合同打印出来，你赶紧签个字，签字赶紧回家去，咱有事儿回家出去，好不好？啊，好了。怎么了？没事。站起来稍微着急了点。太累了，哎、小心点啊。等着我吧，啊。哎呦，这孩子真是。哎呀，你们的事情啊，我以后也不操心了，我也管不了，我当着什么事情都不知道了都。常总晕倒了，孩子！现在病人暂时没什么问题了，他这个病就是长期的睡眠不足，再加上过度疲惫，导致了短暂性的心肌缺血，同时这也引发了大脑的严重供血不足，所以才引发了昏厥的症状。不过幸好他得的不是心肌梗塞，这也算是万幸了。今后啊，你们一定要注意，要让病人多休息，千万不能再大意了啊！接下去怎么护理啊？现在没事了吧？现在病人没事了，你们可以去病房探望一下。可以看。好的，去吧。谢谢。医生说没事就没事了，啊，儿子还没有康复呢呀，我们怎么能走呢？哎呀，不是甜蜜在他身边吗？甜蜜是外人呀，我们是他父母，你怎么能离开呢？你别这么看着我，挺吓人的。谁又这么看着你呀？我是说甜蜜这么看着儿子，你傻呀，一点眼力见都没有的。哇，甜蜜都这样看着儿子，我们俩进去甜蜜多尴尬呀。哦，懂没？那是懂。懂了还不回家？不是，烧饭去烧好给儿子送过来。哎呦，这个傻老头。哎呦，别动！我
娘怎么生这儿来了？我让你注意身体，注意休息，你就是不听话，是不是？啊？哦，呀，你看你这谁没想到啊？这怎么这生这儿来了？我以后注意啊！呀，你别眼泪汪汪，你干嘛呀？这是啊？太吓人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你躺在那儿一动都不动的时候，我都快窒息了。哎呀，我这不挺好的吗？你干嘛呀？你自己不知道你当时躺在那儿什么样子？怎么喊你都听不见了，你什么都听不见了。我不要再，我真的不能再受这样的打击，我不要再面对这样的事情。呀，你别哭呀。那你答应我，你以后一定好好休息，你保证不要再让这事情发生。答应你别哭了，好不好？以后不加班不熬夜了，好不好？都听你的啊。你能不能把我那手松开会儿啊？干嘛？我手麻了。不松。呀，松开一会儿。哎，那什么，我妈是不是也看见了？看见什么了？我妈不是也在公司的吗？看见了，他们刚刚在外边呢。啊。呀，你别这样了啊！别让那个老人家担心，好吗？你看。哦，行好，那你自己也多注意，有事咱们随时联系。嗯，好。怎么样了？长胜醒了，没什么大事。甜蜜呢？他说他还要在医院守着，这两天可能就不回公司了。有什么事儿，让咱们随时商量着办。不低头，不低头。哎呀，哎呦，嗯，哎呀，这回家呀，真好哈。哎，我把门关上。慢点，我来。哎呀，云。哎，我的鞋呢？哦，也是，不，长系不住了，没鞋。来。哎呀，你看你这个不住这儿的，鞋都没有，我是不是还是给你备双鞋以后啊？行，你现在坐下来。啊，哎呀，再坐下。哎呀，你先松手，我把包放下来。妈，干嘛要松手啊？你先松手啊！不，那你在医院的时候为什么不松手啊？没意思了。啊、你医院师傅，医院我害怕你啊，我害怕你不舒服呢。呀，那你那么害怕我不舒服，你把外套脱了。你是不是决定咱搬回来住吧？现在先别搬，我不跟你说了吗？等忙完这段时间，等一切都尘埃落定再说，好吧？不是，那甜蜜，来，你先坐下，我跟你聊个严肃的问题，好不好？啊，你说。是这样的，不是你搬不搬回来的。问题是，你看今天这个事儿吧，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事儿，就是什么呢？你是不是今天担心我了？你是不是害怕了？是。别说你害怕了，这事儿我想想啊，我都后怕。所以咱以后能不能啊，别老忙着工作上的事儿了，咱也考虑考虑个人问题。这跟个人问题有什么关系啊？不是，我用词不准确，考虑考虑个人健康问题。你看，咱不能老这么加班了，身体受不了。你说的对，你这事儿一出来，我也在想，这个加班现在成为一种风气了，真的不好。我看见孟刚两次跟那儿加班，我怎么说都不管用。这样吧，我回头跟大家开个会，就这个加班事儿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出一个硬性的规定。非常支持你的决定。你看啊，很多公司啊，尤其是互联网公司，实行这个996制，是某些层面上说呢，是为了工作，但是它
不合规，它也不合法。咱们公司得改变这个现状，好不好？那知道。啊，那咱开会去吧。啊，一会儿再说你妈电话。哦哦，那你接吧，她打给你的。我接。那对啊，那我别接了，你接啊。嗯。喂，阿姨。哎，长生他出院了吗？啊，现在挺好的，没什么事儿了。哦，我在他这儿呢。我没什么要跟他说的。你跟他说，在家好好养啊，有空我会去看他的。哎，你放心，我会照顾好他的。啊，甜蜜啊，你辛苦了啊，你帮阿姨好好照顾照顾长生。哎，你叫他不要熬夜，按时吃饭。我说话他听不进去的。哦。好，嗯，行了，嗯，那你要没什么事儿，那我就撤了啊。哎呦，晕，这太晕了，太晕了。怎么了？哎呀，你看这手一拉上我就舒服了，哎呀，我就不晕了。我妈都说了，让你这个照顾啊，你是不是照顾照顾啊？照顾我最方便的方式，我认为还是得搬回来。哎，你哎呀，要不然我给你做个饭。做饭可以啊，好吧，我给你做饭，我给你打下手。哎，你不晕了？哎呦，是啊，但是我打下手这事儿啊，不会晕，可以打下手。你等会儿，嗯，等会儿我问你，你先坐下来。怎么了？问你啊，你今天不会这晕倒这事儿，你都是来蒙我的吧？你这属于侮辱我的人格了啊！啊，当我没说，你不许再随便晕了。啊，我不随便晕了，但看你表现吧，啊。我觉得吧，长胜这个事情要引起大家的重视了，因为大家也不是不知道德恩怎么走的。过劳死性的这个现象是很多企业都有的。我那天让他们统计了一下，我们的员工平均工作时间每一天都超过了10个小时，高的达到16个小时。我真心的希望能够从这个制度层面，对于这个加班进行一个约束，啊，听听大家的意见。各位。我先提醒你们一下啊，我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啊！要不是我运气好，我可能都见不着各位了。我倒下之后啊，我才知道那呼吸呀、啊、是那么的幸福，这身体健康啊是那么的重要。我是真的从这个鬼门关里啊走回来这么一遭了，我的切实体会。我是建议啊，劳逸结合，这才能够细水长流。真的，没有健康的员工是没有健康的企业的。嗯。我对甜蜜的提议啊，本身也没有什么意义啊。但是呢，大家不要忘了，这个甜蜜科技啊，刚刚恢复营业，要解决的事情太多了，啊，夏季战役没结束，要上46级项目，还要进行2轮融资。我建议这个问题我们暂时搁置，延期讨论，好不好？我不同意，我觉得暂时搁置就是回避问题。现在这个问题既然出了，我觉得今天我们都在，我们把它解决掉。啊，到底是行还是不行？大家有个说法。好呀，那就大家发表一下自己的看法吧。我说两句，我赞成罗总的这个观点。就以教研部门来说，如果说朝九晚五，准时上下班，那工作任务根本就完不成。我们老师就不用说了，我们的上课时间基本都是在晚上，肯定要加班的。我呢是支持甜蜜的意见，取消996，因为我个人比较讨厌加班。不对吧，林梦，没人逼迫你，我看你加班加的好着呢。我那叫自觉好吗？哎，前一阵公司那么忙，你说大家都加班呢，我一个人奔包走了，那显得我也太不敬业了。我同意取消996。于洋洋，这不符合你的人设呀。这是一个加班狂魔啊！你也反对996？我加班是没有问题，只是我个人习惯。但是我个人选择呢，不能代表公司的制度选择。再说了，我不加班我也没地儿去啊，我什么情况大家都知道。其他人不一样啊。再说，996本来就反人性，也违反劳动法。同志们，战友们，我们开个会啊。甜蜜生活文化传媒有限公司通过这段时间的运营成果显著，
具体的呢，我们请汤总经理跟大家说一说啊。好，那我就给大家汇报一下啊。截止目前为止呢，哎，甜蜜生活啊公众号的粉丝呢已经超过了60000人了。我们发表这个文章啊，平均的阅读量在10000加，但是在头条上发表的文章呢，一般都会稳定在30000加左右。当然了，哎，主要都是我写的啊。汤总经理，我说过很多次了，我们不搞个人主义。你就是啊，那不管这文章谁写的，那都是我们大伙的功劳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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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接受批评，有点骄傲。好，我戒骄戒躁，马上改正。我一直提倡是认真工作，快乐生活，但是大家可别忘了，甜蜜科技是一家创业公司，首要任务是要活下来，需要整个团队的人。在时间、精力、智慧全方位的奉献，面对着1000000个要解决的问题，1000000个要堵的漏洞，996对于整个团队来说，不是要求，而是必须。啊，首要任务是要活下来。我们看，这个世界上绝大部分的成功者或者是有追求的人，不单单包括企业家啊，这里包括科学家、艺术家、运动员、政治家等等等等，为了自己热爱的事业，付出了超长的努力和奋斗，才可能获得常人没有的成功。努力奋斗不一定成功，但是不努力奋斗，一定不会成功。哎，说到奋斗，我给大家说个故事啊。我有个宠物是个螃蟹，叫蟹奋斗。李梦知道，那个常胜也知道。我怎么跟他产生这个渊源的呢？是那个时候，在我人生最低谷的时候，你们也清楚，我替德恩还这个债，走投无路，也没有工作。有一天我去超市应聘，没有应聘成功。我从超市出来的时候，我一扭脸正好看见他，从138的那个筐里面啊，奋力地往那个198一斤那筐里面爬。我当时就想，这傻子他爬什么呢？他爬到头他也是个死啊。可就在那一刹那，我心里面突然一下难过，我觉得连一个螃蟹，我无论他是在逆境还是困境，他都知道他奋力地往上走。可能是我自己想多了吧，我就觉得他很像我，我就把他买回来了。那我想说的是什么？我想说的是，每一个公司每一个员工都要奋斗。罗总说的没错，我们需要这种奋斗的精神，但是你告诉我，奋斗的意义它到底在哪里？升职加薪、买车买房、事业有成、有荣誉感、被需要，这一切，它到底最根本的意义在哪里？就像你刚刚说的，不奋斗就不成功。很多成功人士、艺术家、这个政治家、体育明星，他们奋斗都成功。我相信他们别说996了，可能10、17，甚至12、12期，甚至全年无休。可是他们的乐趣在这儿，这是他们个人的选择，他们喜欢这个过程，所以他们成功了。但是我们别忘了，那毕竟是少数啊，那是少数的成功者，我们不能拿少数的典范当规范，不是每个人都能成为那样极少数的优秀者。那我希望我的员工活着的意义，奋斗的意义，不仅仅是这工作中的8个小时，我希望8个小时以外的生活，他们也觉得是有意义的。讲重点，咱们现在挣了多少钱？试运营以来呢，我们广告客户的数量啊一直在稳步增长。我们现在的广告收入，啊，当然也包括一些代金券呐，还有实物，我们这个总的价值合起来啊，76万。76万，哎，那我们每个人那也能分成个10几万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没有想到啊！说这个76万呢，是广告的合同收入，实际到账呢还没有这么多钱啊。你比如说甜蜜科技吧，他们跟咱们订的合同是16万，但是实际目前到账，因为它是按月支付，只有4万。咱们这样吧，我建议呢，还是投票，赞成取消996的，请举手。
那我们就放一个悠长的假期。不干了，放假。那算是5-2，那我们就算是通过了甜蜜的提议，取消996制了。但是我们会定一个考核，我觉得就是在8小时之内把要完成的工作全部完成掉。我们重新制定一个相对应的考核，绩效考核。没错，有效的绩效考核，完不成任务扣奖金。OK， 就这么定了。嗯。哎，甜蜜科技在咱们这儿到底登几期啊？20期。那咱们怎么7期都得给他们登广告啊？这个，李经理啊，情况是这样子的啊，甜蜜科技的付广告费的方式是每周1期，嗯，其余的呢赠送啊。那我就更不明白了，他们付1期，咱们送6期，这不赔本的买卖吗？甜蜜呢也不容易啊。做这么大一个公司，对吧？那我们能帮的就帮一帮，不要忘记以前他们也帮过我们的，是不是？对，我同意冬梅的，不是，蔡董事长这个说法，哎，你这么看啊，甜蜜呢，应该是咱们大家看着他发展起来，他发展起来了，哎，也有我们大家帮助他的功劳，对不对？那他发展好了，也是我们的光荣。坚强的箱子。